好，拆开是这样，这下面有一个盖子，打开，然后用2.5mm 的六角螺母螺丝转松，转松就可以，这个推下来，推下来以后，这个这是陶瓷滑芯，它转下来，会漏水就是这个橡皮有问题。哦，也有可能是弄脏啦、啊、什么的都有可能。哦，弄脏的话就弄一弄就好，然后橡皮再稍微。那、啊、假如说橡皮有一点破损，那这个就橡皮就要换掉了、哦。那我们假如我会寄这个给你，好、哦，你再把它塞进去，换掉就可以了。那塞回去，然后一样照反过来再锁回去就可以了。哦，这个锁紧也不要锁太紧，只要不漏水就可以了。啊、哦，然后一样照这个。好，没有的，锁好。这个其实都锁好就可以，不用锁非常紧，啊、嗯，不会掉就 OK 了，这样就好，然后塞进去 ，OK， 完工。